在美国，许多人会考虑到退休后的生活。近期，一份由美国金融科技公司发布的人口迁移的年度研究报告出炉，其中这些城市名列前茅。一、亨德森，内华达州的亨德森在这次的养老城市调查中荣登榜首，主要原因是内华达州没有所得税，而因此深受美国退休老人的青睐。据统计，该市有2341名退休人士移民，其中3191人搬家来到该市，850人退休后搬家离开这里。二、圣安东尼奥，圣安东尼奥是美国德州的城市，今年新进榜单的新成员。这座城市以没有所得税、退休收入税、温暖适宜的天气以及可口的美食等方面，深受美国人的喜爱。据统计，圣安东尼奥的敬老年人数增加了2306人。三、斯科茨戴尔，斯科茨戴尔隶属美国亚利桑那州，这是一个非常适宜度假的城市，有着美丽的景色、高尔夫球场地以及各种文化场所，是全美国各年龄及层次人士共同的喜爱之地。尽管这里的生活消费水平稍高，但是仍然抵不住它的魅力，净迁入老年人数达到1834名。四、梅萨，凤凰城都会区的梅萨是许多亚利桑那州退休人员的理想圣地，在这里生活成本较低，平均家庭生活成本低于1000美元。五、拉斯维加斯，拉斯维加斯有赌城之称，可以算是美国的成年人游乐场。其实美国养老一族除了看重这里的趣味性，更是被内华达州较低的税收所吸引。六、吉尔伯特，吉尔伯特也是亚利桑那州的一个城市，相对于生活水平来讲，这里的生活开销稍微大了一些，例如这里房屋月租金超过1400美元，而房屋购买均价超过30万美元。此外，计划购买住宅的退休老人需要先支付6万美元的预付定金。七、瑟普赖斯，凭借着阳光充足与社保收入无税的诱人条件，亚利桑那州的又一座城市瑟普赖斯也上榜了美国退休人员青睐的城市榜单。八、罗斯，罗斯是北卡罗来纳州的城市，这里气候宜人，十分适宜老年人，每年约有2015名老人搬迁到这里养老。九、尤金，尤金是俄勒冈州唯一上榜的养老城市。值得考虑的是，尤金的房价中位数约为26万7千美元，竟然比全美国的平均数据还要高出6万美元。十、皮奥里亚市，美国退休人员青睐的城市 TOP 10的榜单最后一个城市名额又落在了亚利桑那州。看来亚利桑那州是全美国最受养老一族青睐的州区已经是不争的事实。据统计，每年有1384名老年人搬迁至此，而只有338人选择搬走。